今天视频中的外国小哥将在迪拜体验一次超豪华7星级酒店住宿之旅。小哥此次入住的是鼎鼎大名的帆船酒店，豪华复式套房住宿费每晚2700美金，绝对的奢华与刺激。一个平凡的清晨，小哥乘坐专车现身迪拜帆船酒店，向保安出示预订完成的电子邮件后方可进入。门口有一座桥通往酒店，顶部设有直升机停机坪。该酒店于1999年12月开业，号称世界7星级酒店，相当豪华。顺便说一句，官方给的评级是5星。入口处能看到酒店的标志，比较抽象。废话不多说，咱们直接进去。通过旋转门后，我们就来到了1楼大堂。地上铺设了非常具有中东特色的红色地毯，接待处位于地毯的尽头，在这张红色的沙发上办理入住手续。工作人员先给弟拿了一条毛巾，眼前是室内假山喷泉，毛巾号称法产，手感属实胶黏。自动扶梯的右侧是超大水箱。接着小哥搭乘扶梯来到了2楼，2楼的中心依旧是喷泉。这层楼的中庭堪称杰作，因为它会一直无限延伸至顶部，令人惊叹的设计。那边是一家阿拉伯餐厅，对面是一家高级珠宝店。室内喷泉的设计来自一家叫做 Wet Design 的公司。酒店内设有问询处。继续向前走，看到了一个华丽的树枝形吊灯，旁边是一家来自巴黎的美术馆，另一边是一个精品店，出售知名品牌的各种产品，如太阳眼镜、腕表、箱包、钢笔等都能找到。经过商店后，我们就来到了电梯入口。据说墙面部分使用的是真正的24克拉黄金。进入电梯可以看到从地下2层一直到地上27层，D 的房间在14层，到处可以看到黄金的身影，总建筑成本为17.2亿美元。酒店共有202间客房，每层楼都有自己的私人管家。所有的房间都是复式套房，共有8种房型。1407号房就是弟今晚的归宿。请刷房卡。芝麻开门后仿佛来到了电影里的别墅样板房，有夜访吸血鬼那味了。小房间也有170平方米，据说最大的房间有670平方米。由于房间太大，弟一时不知从何看起。首先是客厅的餐桌和电视，接着是组合沙发，天花板的灯带看着有点加长，椅子的图案比较一般，盘子的边缘是金箔码，欢迎水果，量大新鲜。墙上的全身镜也镶了金边。电视周围的区域也很华丽，和阿联酋航空头等舱异曲同工。电视柜里有一台 DVD 刻录机，落地下看起来也像金箔，摸了一下又感觉不像。一共有3层窗帘。房间位于北侧，窗外可以看到碧绿的海面，还看到了室外泳池，弟稍后会去体验。房间内配备了一台蒂瓦雷音响，周围的椅子和沙发都是蓝色的，和金色装饰搭配起来，满满商务 KTV 画风。沙发的手感不错。接着小哥来到了迷你吧台，这里也有一面镜子，盘子里有4块巧克力。帆船酒店限定橙汁、下午茶甜点、矿泉水、苏打水、3孔电源插座，灯光开关都有安排。迷你冰箱里既有酒精类饮品，也有碳酸饮料和红牛果汁。这个柜子里有一套茶具，包括茶杯、不同口味的茶粉、胶囊咖啡、咖啡伴侣和一个博朗电热水壶。咖啡机也是金色，应该是定制的。垃圾桶看着别具一格。韦总裁办公桌上有一台可视电话，可通过2维码获取客房服务。空调竟然是透明的，室内温度为24度。接下来是卫生间的突击检查，配色和客厅保持一致。香皂来自爱马仕，毛巾上有酒店的标志。这是一个纯手动卫洗力，马桶竟然不是智能的，弟哭了。现在我们去2楼看看。爬楼梯出奇困难，幸好这不是弟真实的家。前面是梳妆台和衣柜，右边是卧室，左边是卫生间，里面有2个洗手池和1个浴缸。又看到了爱马仕的产品，漱口杯也很时尚，同品牌化妆水、润肤露也有安排。圆形浴缸搭配一幅帆船和港口的画作，毛巾和浴巾放在淋浴间对面。最上面1层是美甲套装，梳子、牙刷、棉签、美白液、浴帽、剃须刀等洗漱用品。红蓝马赛克浴室墙面搭配金色莲蓬头、琉璃开关。洗护3小时依旧来自爱马人士。发现了一个体重秤，细节加分。一篮102件浴袍，弟可以换着穿。衣橱里有7个衣架，吹风机来自戴森。柜子里有带有酒店标志的手提袋、红蓝相间的洗衣袋、人字拖鞋以及更多的衣架。保险箱也不能少。这里是2楼的卧室，可以看到无敌海景，非常宽敞。里面有1张大床和天花板镜子，让弟想起了亚平宁丁姓大师的电影。您可以通过电话随时联系管家。
海军蓝色的拖鞋与浴袍颜色相同。据说床品和枕套的质量颇为上乘，每一侧放置了3个枕头，都很柔软。女士拖鞋是白色的。电视机怎么还藏起来了？原来可以使用遥控器升高电视。卧室里还有1台冰箱，饮料的种类和楼下差不太多。卧室里的沙发和靠垫都是红色的。房间内部终于不再是 KTV 的气质。2楼开箱完毕，现在是下午茶时间。仔细看玻璃杯是倾斜的。结束下午茶，开启酒店巡游，看到一个休息室般的空间。接着小哥乘坐电梯来到了G层，发现了帆船酒店周边商品，包括棒球帽、墨镜、杯子、手袋、礼帽、丝巾等等。前面有一家看着不错的餐厅，外面有一个漂亮的露台，白色的桌子让人眼前一亮。旁边有一个水池，不过人是不能进去的。酒店的外观因观看位置的不同而有所变化。游泳池前设有酒吧，一共有2个泳池，靠近大海的是一个无边泳池。友情提示：晚上6点泳池停止营业，请勿夜游。我们再来近距离感受一下无边泳池的氛围。左右两侧是沙滩，很多人在晒太阳。总之，眼前的这座帆船建筑已经成为了迪拜的象征。从泳池回来后，小哥来到了位于19楼的水疗中心，储物柜机4大众浴池，里面有按摩浴缸、淋浴间以及一个不是很大的室内泳池。家人们，游泳健身了解一下，饭后假装撸铁势在必行。拍完朋友圈健身照后，小哥来到了图书馆，里面有1张台球桌。下午5点，在房间里有鸡尾酒时间。14楼的管家给房客带来了美酒和美食。晚上7点左右，走廊的灯光开始变得昏暗，大堂的气氛也与白天时大不相同。这是一家很受欢迎的水族馆餐厅，可以一边吃饭一边看鱼。从菜单上来看，香槟的价格属实有点高。前菜是1碗蔬菜番茄汤，搭配1杯桃红葡萄酒。水箱里有很多鱼，有的看起来就很好吃。丹麦和法国面包搭配橄榄油一起食用。第2道菜是烤扇贝，这泡沫看着就很米其林。第3道菜是上面有鱼子酱的蓝蟹。第4道菜是披着红色外壳的尾蓝虾，搭配1小份沙拉。最后的甜点是冰山雪莲嘛，那弟岂不是要当场破产？饭后再喝1杯茶，附送2块茶饼。最后这顿饭一共花费2089迪拉姆。晚饭过后，小哥溜溜达达回到了房间。夜色中的伪豪宅奢华中伴着孤独，于是小哥来到浴室，打开浴缸的开关，任由热水流淌，水温不错，再来点人工波浪，完美。浴袍的设计很酷，像王子一样。回到卧室，在床上发现了一块帆船巧克力，可以使用遥控器关闭窗帘。今天就先到这里吧，晚安家人们，大家早上好啊！现在弟要出去吃个早餐，美女服务员把小哥带到了靠窗的座位，蓝白配色的桌子非常清爽。餐点为半自助式，首先上了1杯茶和5种面包4种果酱。自助餐包括咖喱、炒面、沙县蒸饺、白粥、面包、各种水果、果汁、巧克力、糖果、麦片、蔬菜沙拉、火腿、三文鱼、酸奶等食材，可以透过落地窗直接看到大海。小哥点了一个煎蛋卷，搭配一些在自助餐台挑选的食材，早餐非常满意，面包种类繁多，餐厅氛围很好。走出餐厅，朱美拉棕榈人工岛就在眼前。吃完早饭，小哥回到了房间，站在窗边可以看到世界最高的哈利法塔。退房时间为中午12点，大约10分钟前弟接到了退房电话，于是小哥带上行李走出了房间。以上就是今天的迪拜帆船酒店住宿体验，感谢大家看到了最后，我们明天再见。